侧一点，不然刚刚都被手挡住了。对吧？好来。
因为他做完是这个嘛，他说这个之外还有这样的。蛋酥。好了吗？上面是这样。哎，有没有剪刀？看不出什么那个。没关系，你这个我们先弄完。完整一个的。你看再稍微加蛋酥，然后那个。来吧。哦，传。对，肉丝你可以用汤匙啊。你要这样吗？没有，我要夹。你用夹的。我用汤匙。对，你用汤匙会好一点。好转。因为它只有蛋跟肉，其他东西没有那么明显。OK， 停一下。来 ，OK 到，来之后，汤匙对我这边一点，好来，到，好停，停，停。那宜兰另外一组是谁啊？现在，那个谁，小熊在，Daily 的，玉琪。不是我说宜兰呢。对呀。不是佳琪吗？